这是一台小米十一，它搭载了最新的骁龙888处理器。那么很多同学就关心啊，这小米十一里的这一颗骁龙888芯片，它的表现到底怎样呢？我该不该买这台手机呢？哎，先来说结论啊，小米十一很好，但是骁龙888很烂。它到底烂在哪里呢？容我慢慢给你解释啊。要想聊骁龙888的性能，我们就必须先来看一下这颗芯片在架构上到底改了些啥。888的 CPU 部分其实和去年865是非常不一样的，因为它引入了 ARM 新推出的 X1 超大核。以往高通处理器上的大核都只是拿中核超个频，比如说865就是把 A77 超频到 2.84G 当成大核来用的。但这一次888上的 X1 核心是一颗真正的大核。大到什么程度呢？ X1 的解码器从 A78 的4宽度增加到了5宽度，乱序执行窗口增大了 40%， 和之前的 Cortex A 系列比起来，这个 X1 是一颗又宽又深的核心。与此同时，它的 Neon 单元规格翻倍，做到了4×128位， A14 的大核就是4×128位，所以说理论上 X1 的浮点性能会很强啊，并且缓存容量和带宽都有大幅的提升。哎，一看就动不动就参数翻倍是吧，听起来好像很牛逼啊。哎，也别高兴得太早了，首先 X1 的浮点部分改进巨大，但是整数部分就没有太多改动了啊。X1 架构也是基于 A78 为基础去扩展出来的，它并不是一个完全全新的架构。其次呢，就是我们这一颗骁龙888啊，它用的还不是完整的 X1， 完整的 X1 是搭配8兆三级缓存的，但是骁龙888和865一样只有4兆三级缓存，那对于 X1 这种超大核来说就是缩水的啦。在 ARM 的 PPT 里，如果不缩水的话， X1 可以做到同频同工艺，相比 A77 提升 30% 的性能，纸面上看确实还不错，但888既然缩水了，实际上怎样就要看测试结果了。至于中核 A78 基本上就是 A77 的小修小补，同频同工艺提升 7%， 聊胜于无吧。按照 ARM 的说法，使用 X1 加上 A78 的组合，1+3+4的配置面积会增大 15%， 但峰值性能可以提升 30%。 当然了，888因为缓存变小了，实际的面积应该也会比这个要小一点。总览一下骁龙888的 CPU 规格，这一颗 X1 超大核感知应该还是挺强的，不过小核部分仍然还是万年不变的那个 A55 啊，待机能耗比方面就不要抱太大的期望了。说完 CPU 就要聊一下 GPU 了。骁龙888搭载了 Adreno 660 GPU， 那从这个名字你也能看出来， GPU 没有换架构。这个架构啊，从845时代用到今天了，也是老当益壮啊，英特尔直呼内行啊。那么888的 GPU 提升既然没换架构，又是从哪里来的呢？主要就靠超频。 Adreno 660的频率高达840兆，比之前865的587兆提高了一大截，频率给的这么激进，性能肯定不会差呀，但是功耗上就另当别论了。嘿嘿，除了 CPU 和 GPU 之外，这个 SoC 还有挺多能说的地方。比如最重要的一点就是，由于升级了三星的5纳米工艺，晶体管密度更高了，使得这一次新的 X60 基带得以集成到 SoC 上了。之前是外挂基带，现在888内置了 5G 基带了。这样一来，手机厂商就可以把主板做得更小，手机可以做得更轻，或者塞下更大的电池了。你看小米十一这一次就是不到200克重量塞下了4600毫安时，集成基带显然功不可没。不过这个三星五纳米工艺呢，你要说它是个升级啊，也不见得，因为密度确实更高了，但是能耗比呢，后面的功耗测试就会告诉你答案了。此外呢，骁龙888还将 ISP 升级到了 3ISP， 这意味着现在的安卓手机也可以像 iPhone 一样同时带动三个相机模块一起工作了，三个镜头同时录制 4K HDR 视频，或者同时拍摄2800万像素的照片，这也许有助于实现三摄之间更加顺滑的切换和变焦。最后在 AI 和 DSP 方面，骁龙888的进步可能反而要比 CPU 和 GPU 更大，因为这一次加入的 Hexagon 780是换了架构的，完全重新设计过的，标量、张量和矢量单元本来都是单独工作的，但是现在被整合进了一个完整的模块，并且整个模块上的内存大小增加了16倍啊。
标量性能提高50%，张量执行矩阵运算的吞吐量翻了一倍，参数上看挺恐怖的。不过 AI 啊 DSP 啊这一些的性能还需要手机厂商和应用去配合，比较难做标准化的测试，这个只能在未来的使用中才能体现了。骁龙888的规格我们已经了解的差不多了，那么接下来我们就要来实战一下了，先跑一下 CPU 的测试看看吧。 Geekbench 5骁龙888单核1145分，多核3727分，单核提升还是蛮大的，比865快了 26% 了，终于超过了苹果的 A12。 看来这一颗 X1 超大核还是起到了一些作用的，在瞬时响应方面，在一些需要爆发的应用还有游戏当中，强大的单核性能很有意义。但是88的多核性能提升就非常的有限了，相比865只高了 10% 不到。我是觉得安卓阵营的处理器瓶颈还是在这四颗用烂的 A55 上啊，小核不换天理难容。话说回来，骁龙888支持的内存频率也要比865更高一些，从之前的 LPDDR5 5500兆的速率提高到了6400兆的速率。我们跑了一下 Geekbench 4的内存测试，发现内存延迟明显要比865降低了，现在的延迟只有97纳秒，内存带宽也提高到了 32.5G 每秒。诶，这骁龙888光从 CPU 来看，我不说它很强，但好像也不弱呀，尤其是单核性能进步明显吧。那我为什么要说它烂呢？这就要引入功耗测试了。我们测了一下跑 Geekbench 5的平均功耗，骁龙888的这一颗 Cortex X1 超大核这一颗核心的满载功耗就达到了 3.3 瓦，比去年同频的 A77 高出了整整1瓦。3.3 瓦，这才一颗核心呢，计算一下能耗比，这一颗 X1 明显不如去年的 A77 大核，所以我就开始怀疑了，是不是 ARM 的新设计太过庞大了，导致 X1 功耗大涨呢？于是我又跑了一下多核的功耗，终于发现了罪魁祸首啊！骁龙888多核全开 CPU 功耗高达 7.8 瓦，比865高出了将近2瓦。这大核高了1瓦，全核高了2瓦，明眼人已经看出来了，这并不光是 X1 大核的问题，因为 A78 中核和 A55 小核的功耗也很高啊，这个只能说明三星的5纳米工艺翻车了。这888的 CPU 部分是性能符合预期，但功耗翻车。那么 GPU 呢？我们先是跑了一下 GFX Bench 5.0 的测试，首先在用 OpenGL API 的情况下，88相比865吧确实有一定的提升，成绩高了 33%， 还不错，但是依然明显落后于麒麟9000和 A13。 然而当我们用 Vulkan API 来跑的时候啊，这骁龙88的表现就有了明显的起色，接近麒麟9000水平了。与此同时，麒麟9000在 Vulkan 下反而要比 OpenGL 的成绩要差一些，看来这两颗芯片对于不同的 API 是有着自己的喜好的，但综合比较 GPU 峰值性能，骁龙888还是要略微落后麒麟9000一些的。那么有的观众就要问了，你之前不是说了吗，这个888的 GPU 是超频超出来的，那么我直接给865超频，它能不能达到888的性能呢？我还真的做了一下这个实验，把865 GPU 超频到了900兆，结果在 OpenGL 的测试里，超频的865真的可以非常的接近888的性能。考虑到888相比865还有内存上的优势，本来 GPU 就会更强一点，所以这样看我应该没有猜错了，这骁龙888 GPU 的 ALU 规格是没什么变化的，它的提升纯粹来源于超频和优化。那你超频也没事啊，只要散热能压住，性能实打实提升了，没人会有意见。可是问题就出在这个散热上啊，这是骁龙888的光明山脉曲线，让我非常惊讶，高通 GPU 向来非常稳定的高通旗舰 GPU 这么多年来第一次在光明山脉里出现了降频，而且降频的幅度还不小，峰值性能88可以接近 A13 的水平，但是经过10分钟的烤机，它只剩下865的水平了。对于小米的优化，这根降频曲线嘛，还算平滑吧，比苹果和华为都更线性一点，玩家对降频的感知不会太强，那这一点我觉得可以表扬一下，看得出小米的工程师已经在努力的挽救这个烂摊子了啊。降频还不是最要命的，当你看到功耗的时候，那才叫一个爽。 GPU 峰值性能下，骁龙888的功耗达到了惊人的 9.8 瓦，和麒麟9000一样成了名副其实的大核弹啊！这高频能耗比大家都很拉垮，
和低频能耗比，高通真的是激励鹤群了。我们来看看后半段的曲线，骁龙888即便是在降频到865的性能后，功耗仍然高达 7.8 瓦，远远高于其他旗舰芯片。低频能耗比都这么差，简直太致命了。这意味着骁龙888不仅极限负载下功耗翻车，哪怕稍微低一点负载，它也会更加的耗电和发热。这个芯片恶心到什么程度呢？我们把超完频的865再放进这个图表里，你看，哪怕是超频超的比888频率还高的865，功耗都要显著的低于888。与此同时，性能还和888旗鼓相当。我去，被自己上一代产品吊着打，是种什么样的感觉？真的，这三星工艺害人不浅啊！我可以理解三星的报价比台积电更诱人，我也可以理解高通有借这个5纳米新工艺提高晶体管密度的刚需，可是这个能耗比，你确定可以吗？极限测试这么拉垮，可能有些人还对实际游戏抱有一些幻想，是吧？那我现在就来打碎你们的幻想啊！我们来跑原神，还是老规矩，李月港晚上跑图。一上来啊，小米11就遇到了一个问题，我专门截图在 PS 里面看了一下分辨率啊。它跑原神的分辨率并不是标准的 720p， 而是降到了 640p。 我不太确定这个是原神的问题还是小米的问题。我有尝试在系统的游戏加速里开启高质量模式，或者直接关掉游戏加速，结果都没什么用，渲染分辨率一直是 640p。 可是在 640p 下，我们来看这个曲线啊，这888还是跑不过 720p 的865啊，帧率波动一直很大。照理不应该啊，原神是一个吃 CPU 的游戏，888的 CPU 不是很强的吗？那我就调用了一下后台数据看看，发现哎，这个 X1 超大核是什么情况啊？这抽风了吗？你看它经常保持在 0.8G 的低频上，偶尔才会蹦上来一下，这 CPU 根本就是在偷懒啊。作为对比，小米10的865在跑原神的时候，大核一直能够保持 2.84G 的满血，偶尔才会往下掉一下，这个才是正常的调度吧。现在米11上的这个888的 CPU 调度确实还欠优化，游戏体验连自家的865都比不过啊。吃不上大核也就罢了，发热发烫才是这颗888更现实的问题。在玩了20多分钟原神之后啊，这台手机的背面最高温度飙到了接近48度，边框温度也超过了45度，很烫手啊，这个温度是远远高于小米10的。但是有一说一吧，其实这个已经比我预料的要好一些了。应该说还好小米11的散热用料并不差，不然照这颗芯片的功耗，我觉得突破50度都是有可能的。那又有同学要说了，我不玩原神这种高负载的游戏，我也就玩玩吃鸡，玩玩王者荣耀，中低负载日常使用，这个骁龙888会不会有问题呢？为此我测了一下这两款大众游戏的功耗情况，HDR60帧的吃鸡，骁龙888平均功耗没有之前那么高了，降到了4瓦，但是仍然比865高了 0.6 瓦，并且这里你也能看出来，台积电5纳米工艺的低频能耗比是非常优秀的，麒麟9000和 A14 的功耗都要远远低于骁龙888。长此以往，芯片造成的额外耗电肯定也会在游戏续航上有所体现，所以电池较小的888机型可能会很危险。这里要声明的是，华为 Mate 40 Pro 默认并不支持吃鸡的 HDR60帧，要开60帧必须要把画质拉到最低才能开，而我为了测试只能用 GFX Tools 修改画质，强制和其他机型保持一致。我觉得华为应该和腾讯协调一下，旗舰机不让跑60帧，这也太尴尬了。此外我还跑了一下王者荣耀，在这种低负载下呢，能耗比的差距确实没有之前那么明显了，888平均比865高出了 0.2 瓦，这个对电池的影响应该没多大啊。所以如果你每天只是玩王者荣耀的话，性能需求不大的话，那确实选择888也无所谓。但如果是这样的需求，那买什么手机不都无所谓吗？买865还便宜点呢，你说是吧？除非啊，你是看中了小米11的特色，比如说轻啊、薄啊，或者是 2K 屏，那我觉得还可以考虑一下。所以这也预示着888时代的安卓旗舰机可能会出现的一个状况，就是那种没有特色的那种光卖处理器的那种旗舰机会非常没有购买价值。就算你选择88的机器，也要看机器本身的特色去选择，这个芯片其实是没什么意思的。说实话，我本人是非常喜欢小米11这台机器的，它已经尽可能的做到水桶了，200克不到的重量，2K120的屏，
4600毫安电池，内部的用料也是继续塞满，对吧？要是这个888能够给力一点，这小米11可就是下一台小米6了。可惜天公不作美，这一颗老鼠屎坏了一锅汤啊！我是真的替小米感到惋惜，但愿未来 Mix 4和米12到来的时候，小米可以幸运一点吧。关于骁龙888的所有测试结果，包括 PerfDog 采集的原数据，还有最新的天梯图，我们全都放在 SOCPK.com 上了，感兴趣的同学可以去随便取阅。我也不问你们多要什么了，来一个点赞三连不过分吧。那么今天这个就是我们对于骁龙888的性能分析了，如果你觉得视频有用的话，欢迎转发或者订阅我们的频道，我们下次再见啦，拜拜。